大家好，欢迎来到点亮人生，一个探索未知的频道。如果地球突然停止自转会发生什么？当地球停止自转瞬间，所有物体都会由于惯性继续向前运动。这意味着包括建筑物以及人类和汽车等在内的众多物体都会被立即卷到高空，并以每秒460米的速度向东移动。这比你在高速公路上踩急刹车还要惊悚万倍。不，当地球停止自转一分钟，海洋将会完全不受控制，形成数百米高的滔天海啸，并以极快的速度朝着陆地席卷而去。随着时间的推移，很多沿海国家最终会被海水完全淹没。当地球停止自转一小时，由于大气层仍在以曾经的速度继续运动，这将会导致超级飓风以及特大暴雨等极端天气接踵而来。当地球停止自转一天后，由于地球内部仍在不停地旋转，这就导致地核和地幔之间发生强烈相对运动，巨大的碰撞会造成全球各地出现大规模的地裂，所有的火山陆续喷发，放眼望去到处都是浓烟笼罩的场景。当地球停止自转一周后，公转运动仍在继续进行，这将导致地球一昼夜的时间会变为曾经的一年。如果此时的地球还有幸存者的话，就会经历半年的白昼和半年的黑夜，并且由于太阳光持续照射，地球长时间处于白昼的一侧，气温将会上升至60摄氏度以上，整个大地都会处于高温炙烤之中，这将导致众多植物陆续死亡。而背对太阳的那一面，由于没有阳光照射，植物的光合作用会彻底停止，温度也将下降到零下20摄氏度左右，大量生物都会被冻死。因此无论你处于地球的哪一面，都要面临严峻的生存考验。当地球停止自转一个月后，由于磁场消失，地球上的导航和通信系统都将无法运行。然而更为严重的是，由于磁场可以有效阻挡太阳、风和宇宙辐射，保护地球生物免受损害，并在维持大气完整方面发挥着巨大作用。而如今随着地球磁场消失，大量宇宙射线和太阳辐射就会乘虚而入，直接侵蚀地球，给地球生物造成不可逆转的伤害。届时除了海洋深处以外，地表不会再有生命继续存活，整个地球都将陷入一种死寂状态之中。虽然这仅仅只是一个假设，但是有科学家研究发现，地球的自转速度一直都在不断的变慢，其速度大约为每百年减缓 1.64 毫秒。不过想要完全停止，那可能也是数十亿年之后的事情。如果真的到了那个时候，人类不仅要面临地球停止自转的问题，更需要解决太阳寿命走到尽头的问题。或许那时的人类早已发展为星际文明，离开了太阳系也说不定。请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留下你们的评论和想法。下一次我们将继续带来更多关于未知领域的惊人揭秘。